今天介绍两把为2023年艾森诺6号专案，分别为一把3分扭力扳手和一把4分扭力扳手。可以看到两只扳手分别为不同的扭力范围，3分扳手扭力值为10牛顿米到100牛顿米，而4分扳手扭力值为40牛顿米到200牛顿米。两只扳手的管身采用喷砂菌绿色电柱处理。3分的总体长度为41.2公分，重量为770公克，而4分的长度为49.7公分，重量为1245公克，而棘轮头部为双向72齿结构。手柄采用抗冲击塑料，比起传统型的金属手柄，在施加压力时可以避免手痛。刻度表为视窗型，比起传统型的扭板直接把刻度打印在管身上，视窗型阅读起来更直觉，也更清楚。而小刻度为黄色印刷在手柄上，3分扳手小刻度为0到9牛顿米，而4分扳手小刻度为0、2、4、6、8牛顿米。那该怎么设定扭力呢？首先，下拉尾盖解锁，顺时针旋转手柄为增加扭力，而逆时针旋转手柄为降低扭力。那现在需要将扭力调整至100牛顿米，顺时针转动手柄直到视窗上横线对齐刻度100的位置，且手柄上的小刻度0对齐直线，这样就是刚好100牛顿米。那如果希望调整124呢？继续顺转手柄，当横线达120后，再将手柄上的小刻度的4对齐直线，这样就是124牛顿米了。当调整好需要扭力时，上推尾盖锁固，此时手柄是不能转动的状态，即可开始使用。最后提醒，使用完毕后一定要将扭力值调整至最低，再做存放，调至最低来松开管身里的弹簧，避免弹簧一直保持压力，造成弹性疲乏，导致扭力失准。最后的最后，可以看到管身侧边有一组序号，这组序号代表每一只扳手在出厂前都需经过仪器的校准，确保准度。每一组序号都是独一无二的。以上为艾森诺3分和4分的扭力扳手基本介绍，感谢观看。